广东东莞粉丝寄过来2个东城电池，6.0的这个是摔了一下，然后呢就没有电，但是它是有电量显示是正常的，现在是充不进电，也不能放电。这个呢是不耐用，这个是好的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检查，2个电池的内芯都拿出来了。我们先看这个摔过的这个地方呢有明显的裂缝了，就是支架已经摔破了。目前通过目测来看呢，就是这一块脱焊摔的，有一点点轻微的变形，感觉不是很严重。我们量一下电压，第一组3.795。第2组3.798，第3组3.796，第4组3.796，第5组3.794。总体来说电压没有问题的，它每一组电压的一致性非常好。然后我们单独看看这个，因为这个已经脱焊了，我们要单独测量3.795，没有事，这个只要焊回去就可以了。如果焊回去还不行，就是板的问题了。我们现在把它焊回去，我们现在撬一下，看看我们的焊接强度。可以啊，周围已经撬成直角，它都不会脱落。我们这个焊接强度没有问题的。再来测量电压，看看每一组3.795、798、796、796、796，可以了啊。压差是0.003，原装充电器。不行啊，有问题，充电闪红灯。我们把它重新拔插一下，有可能是接触不好。再来，还是不行，再来。不行啊，这种情况下是保护板坏，要换板。电量显示正常，放电可以。再次测试，没有用，这个还要换一个保护板，看看这个是不是我们充电器坏了。像这个就没有问题啊，这个是可以充电的，也就说明我们充电器是好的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检查这个，粉丝说是不耐用，电量也能亮3格电。那么不耐用的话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有可能是有压差，它压根就充不满；第2个原因就是容量衰减。我们先看是不是有压差，3.8、3.8。3.8、3.8，一致性非常好啊，一致性非常好。我们看一下总内阻，全新的电池它的总内阻是在43到45，这个是50的话，其实衰减也没有很大呀。看看单组11.8、12.2、12.0、12.0。10.7差不多哦，其实它这个衰减并不是很大。如果说觉得不耐用的话，有可能是用于角磨机、电锤这种本身它就比较费电啊。这个是原装的保护板，我们把它换上。这个也是拆机的，这张呢跟这个一模一样的。然后这个也是原装的，它是有区别的，就是第5角的位置不一样，一个在中间一点，这个是靠边一点。我们把它换上，先拆板上面的螺丝。电烙铁我们取这个板，用这个扩张钳取这边线。这个也看不出来问题，完好。装这一块，直接安装，先装这个角。测试充电，可以的，红灯常亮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我们的焊点圆润饱满，非常可靠的。绝缘防护贴回来就这样的，它这个摔一下，外壳没破，破的是里面。然后这里我们把绝缘胶打回来，因为这个位置啊离负极比较近，所以这里打胶。然后这个位置也是离负极近，打胶，装上挡板。再次充电测试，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，可以充电的。这个就不用修，这个呢容量衰减也很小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好，就是这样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感谢东莞粉丝支持。